红魔虾，开胃红魔虾。超级大的毛蚶，这是松花蛋，真大呀，我的妈呀，哇，这么经验，脸上要比较新鲜，圈不圈？圈，还没吃嘴里呢，就问，眼睛很热，我都开好背了，提前。哇，哎呀，你扒出来再吃啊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，等不及了。要用料吗？用。急死了今天。哎，这可给我留着做个纪念吧。不用，一年也看不着一次。来吧，哎，就这样也行。你今年过几回年了？你都，我每天都有年，有你在。甜的吗？嗯，这肉的特别甜，嗯，好新鲜。来，快点！来，这虾肉晶莹透亮。好香啊！下次明天咱吃棒骨行不行？